第二部就写川中岛，川中岛是雾社事件之后，那些残留的族人被强迫迁移到一个叫山中岛的地方，把他们集中管理。这对原住民来讲是很大的一个打压，因为他们习惯在山里跑跑跳跳，碰到的都是野兽，可是你在川中岛你只能种稻子啊，那种生活是完全不一样的啊。那它主要也是一部分是为了要还原历史啊，一部分也是为原住民讲话啊。那他们的境况在在他写的那个时候，跟后来国民政府统治的时代也是差不多的，也是那么边缘，那么没有受到重视的。这套书的可贵的地方是，它开启了日后原住民小说的研究和书写。